你一排感觉怪怪的，没关系，随便随便，来就这样了。你准备好了吗？三二七，多少？三二一，来！我的亲娘哎！我的亲娘哎！不是，我觉得摸那个人特别像搓澡的，真的。啊，还要挡一下。啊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那个游戏，不管你们开不开心，反正也是游戏啊。就这样，谢谢大家，接下来请欣赏精彩的十月吗？谢谢大家。Yeah.